朋友们好，他是61，这货是老二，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昨天晚上61我俩就是在这个闲置房里录的营，然后睡得还挺好。今天这个视频可厉害了，朋友们一定要收藏、关注、加点赞。想评论的再给老二评论一个。一般人他不拍这种视频，我无私的给大家分享分享啊，就是教大家怎样拍视频。首先我们先拍一个出去的镜头，这门昨天晚上我是堵着的哈，怕有野生动物。我们先把素材拍好，到时候再给大家教大家怎样剪视频。手机现在是支架支着了哈，我们把这个沙发挪开。这一个镜头就好了，把手机放到外边。手机支架放到外边了，朋友们，我们再把这个板儿给盖上，重新再做一遍。开门然后出来的镜头我们已经拍过了，我现在再拍一个远景。手机扫一下天空和山，这就是出来时候我们眼前看到的景色。今天的天气还是挺好的，我们用360相机拍一个延时摄影。拍的同时我们去屋子里把东西装备收拾一下，就放到这儿让它拍就行了。这个延时摄影不是说非得相机拍啊，手机也可以拍，因为我外边拍着，然后手机里边也得拍个延时摄影。我们把装备收一下，也是延时摄影，这样比较紧凑时间。要不然慢慢收的话，这个时间太过于不紧凑。不知道咋说的，反正是就那意思吧，这样比较有代入感啊。然后我们开始收拾东西。东西已经收拾好了，朋友们。然后我们再拍一个出发的镜头，这儿相机就放到这儿，然后它会跟随着我们去拍一个出发的这样的一个镜头。每次拍完还得回来拿相机哈，千万记着回来拿相机，或者是拿手机，要不然那得多少相机盯我。只是视频里边把拿相机这个过程给剪掉了，朋友们知道吧？我们这会儿再拍一个骑行的镜头，然后就往前走。我是用相机拍的，没有相机也可以用手机拍。视频我们就拍到这里了，朋友们。等会儿我们找个地方休一下，因为我一天拍的视频素材太多了，一般都在40分钟左右素材，所以说我们少拍一点，大家知道怎么拍就行了。素材我们已经拍过了，朋友们。然后我们现在找了一个房子，然后外面下冰雹了，在这儿避会儿雨。我们把素材剪一下，给大家直接放正片。本来说给大家讲讲怎么剪辑的，但是这会儿没法讲，时间太紧了，所以说我们下期再讲那个剪辑哈，直接正片开始。
烧着青春的余热，它从来不会放弃，照耀着我们行进。寒冬不经过这里，那只是迷雾的山林。走完苍老的石桥，感到潮湿的味道。翻过了青山，你说你看头顶斗笠的人们，海风拂过椰树，吹散一路的风尘。这里就像与闹市隔绝的又一个世界，让我们疲倦的身体在这里长久的停歇。